生气归生气，我又不是不喜欢你了，你就不能哄哄我吗？别人都说我胖，还说我没有脖子，我不能再吃了，但是我好饿呀。有女朋友吗？没有的话，我可不可以嘲笑你？前两天在街上遇见一个老同学，没想到他现在过得这么磕碜，只往我的碗里放了一枚烟。谢谢。为什么我妈妈有个这么漂亮的宝宝，可爱到爆？各位上十位借一。要是他不借呢？啥？要是他不借呢？他能不借啊？他今天他借也得借，他不借也得借。小朋友，是否有很多我好？我是一条酸菜鱼，又酸又菜又多余。我是一只黄焖鸡，又黄又嫩又垃圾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它永远不会堵车。打发打发 up DJ。每一次下课的都比上课的的声音要大得多，兴奋很多。大狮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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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发福德，发福德，小海豚，小海豚，大灰龙，大灰龙，大蜘蛛，大蜘蛛，大蜘蛛。寒江孤影，江湖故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妈妈，哎，爱不爱妈妈？爱，爱妈妈。有多爱妈妈呀？